这平安真欢喜咱搁一见来到上帝面前。而且咱准备咱今日敬拜相信咱伫厝诶已经拢有准备咱共款伫遮搁一件，咱来甲今日咱所牧师讲到伊提到诶遮诶经文，咱来读一件吼。咱读台语诶吼，下骹是华语诶吼，所以若弟兄们也是看无台语的，咱看下骹国语吼。来，咱用台语来。所以，阮的上帝啊，求你听你的奴仆的祈祷恳求，佮因为主的缘故，互你的面会光照你趴远的圣所。对，但你9章17节，咱去看伊后壁煞正的。我的上帝啊，求你按耳孔来听，开你的目睭来看你趴远的地，佮用你的名来称的城。因为愿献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毋是因为家己的义，就是因为你的大怜悯。19节，主啊，听；主啊，赦免；主啊，听来行。我的上帝为你的缘故，无得言前，因为你的城、你的百姓，拢是用你的名来称的。另外一位，圣经是马可福音9章14节到29节，但是咱伫遮咱读咱主耶稣伊讲的部分咱看16节，伊讲，伊问因讲，恁甲因辩论甚物？第二位19节，耶稣因讲，系啊，毋信的世代啊，我要甲恁待偌久啊？我要吞忍恁偌久啊？带伊来就近我。23节，耶稣甲伊讲，怎样讲？你若话啊，有信的人，逐项拢话。25节，耶稣看见规阵人走过来，就责备迄个邪神，甲伊讲：你下到臭鱼人的神啊！我命令你离开即个人。无搁入伊，29节，伊甲因讲，若是用祈祷，即位就袂得移出。佮一位伫金句的部分，咱伫诗篇69篇16节写讲：耶和华，求你因我，因为你的慈爱是好，求你照你慈悲的风声，活过来看我。这是今日的经节这是咱来吟新诗242首，主求你怜悯我。这咱开声来吟来。我求你怜悯我，都替我当罪过，世间所有教我独立，我爱心前去。总有你怜悯我，我若传的话，我罪里尽丢奴仆，享受你的快乐。第3节。求你怜悯我，天地可真勇敢，
主求你的名望，我们的美乐，暗中感诺莫遗忘，错我家的乐多，主求你的名望，眼睛观一息，对的公也用功别忘，救主将我心病，救主你的名望，将归西后的事，让我的更好我堂夸，我你的欢喜。这就是咱来做伙来祈祷。请阿爸天父，我知我是无够野的，我最所在就是你，我最所在是我做袂到的。可是我也知，因为你有慈悲，你有丰盛恩典，你爱我，会当我等我看你，因为当我转来，我认清我家己的时，我才能建立我甲你真正亲密的关系。你也爱我，是这款的。因为我不是因为家己偌好，是因为你有教也会听透。那恳求你的名愿，阮所欠缺的，你甲阮加添；阮无力的所在，你互阮勇气。你名愿，告诉阮，带领阮头前所要行一切的路站。安尼恳求做性命，阿们。咱来吟圣诗284首。我羡慕救主耶稣，咱今日同款，咱羡慕见主的面，咱来遮来敬拜伊。咱来吟。我羡慕救主耶稣，因为罪恶满满，心把我犯罪，罪我那是一半，爱的清气的水泉，我罪过洗清。是对基督的宝血，你着下罪正成。我希望叫做耶稣，有你是大官量，感化我心为勇敢。是极干过无听，我希望主的仁爱，我若就快乐，经过我心无摇曳，福气在我心头。我希望叫主耶稣，只好变有势力，紧紧那为可怜我，照顾无论谁事，我爱
主的主笔，你在大浪跨路，也在大航的起点，铁条有温口述。我一无求主耶稣，望记你的面，当我的背阳光，在意温的无尽，主所追求的家里，我甲因当欢喜，因是我拿主耶稣一滴眼我记你。乃主伊顾守咱，所有一切袂当加长伊甲咱，无论是生也是死，只要咱有肯相信，伊的确要咱看见上帝的恩光。咱再来读一件，你会当念面顶的，嘛会当念下骹的。耶稣甲伊讲，怎样讲？你若话啊，有信的人，逐项拢话。再咱来吟这首歌，这首歌是国语的，伊咧讲，咱若相信上帝，互咱开咱的目睭，咱若看见伫咱的中间，天使甲咱做敬拜，咱能看见阿爸天父伊的光。来吟这首。让神的灵提示你的宝座前，开你双眼，看见主已是应许，他已赐下更新突破的大能，在基督里没有难成就的事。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举目仰望，神的恩雨已经从天上降下。我相信，神的荣耀已降临。耶稣甲咱讲，伊甲咱提醒，伊讲咱若信，咱就会看见上帝的荣耀。咱若相信，主伊欢喜，咱学落伊伫这个圣殿内底，有天使甲咱学落。那这个甲咱来吟。神的灵提升你到宝座前，开你双眼，看见主心是应许，他已赐下更新突破的大能，在基督里没有难成就的事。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举目仰望，神的恩雨已经从天上降下。我相信，神的荣耀已降临。你若相信来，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你若相信，就必看见神的荣耀。举目仰望，神的恩雨已经从天上降下。我相信，神的荣耀已降临。我相信，我相信，神的荣耀已降临。再一次来。
我相信神的荣耀已降临。阿门。而咱敬拜时，咱在相信上帝伊应邀甲咱做伙，的确毋是干咱唱，天使因会甲咱唱。所以咱是宝贵的，伫上帝面前，伊甲咱讲，伊亲像伊甲伫出来伊讲，甲摩西讲。我知你的名，我知影你的名，我嘛叫你的名，互你会稳定。上帝知影咱的名，咱毋是亲像别的信仰，咱去求，伊才知影咱。其实对咱出世，上帝就知影咱，伊认捌咱，伊叫咱的名来认捌咱，叫咱的名来温书咱。所以咱的名伫伊的字内底，咱有新的意思。这名要真做咱一生的稳定。那吟一首，抬起我的头，咱是尊贵的，咱唔免阁翘骨，咱唔免阁打头，咱要甲咱的头压起来，因为咱是上帝宝贵的囡仔。咱来吟一首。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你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不灰心，不丧胆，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尊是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拯救，我的山寨和高台，有谁像你服侍我，应允我的呼求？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是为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是咱是属主的，第诗篇。伊甲咱讲，我心啊，你写我有文，就要伫咱的内底，咱的心的有准。伊甲咱讲，咱来仰望咱的上帝，因为伊用笑面来帮助咱。咱甲吟一遍。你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你按着我的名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不灰心，不丧胆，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神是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拯救，我的山寨和高台，有谁像你扶持我，应允我的呼求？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
荣耀君王，我是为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得胜。我要抬起我的头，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是为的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得胜。大声宣告，一生靠主得胜。咱人对咱的生命是宣告，咱的一生乃让靠主来得胜。因为咱的上帝，伊是对古早现今直到永远，所以人保守咱，是指咱的灵魂，伊拢甲咱保守。咱用这首从亘古到永远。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你的宝座从太初立定，亘古就有。你以为言为义，以能力束腰，世界就坚定，不得动摇。主啊，你荣耀国度在我们的中间，你的旨意满有智慧，必要成就。你心事不改变，应许永不落空，掌权到万代，不能震动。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极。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上帝伊会用伊的快乐来保守咱直到永远。咱再念一遍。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们的居所，你的宝座从太初立定，亘古就有。你以为言为义，以能力束腰，世界就坚定，不得动摇。主啊，你荣耀国度在我们的中间，你的旨意满有智慧，必要成就。你心事不改变，应许永不落空，掌权到万代，不能震动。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极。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我敬拜尊崇你，生命将荣耀归你。你永远长存，权柄永存无极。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再来君王。哦，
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为你是真神，为你是真神，是活神，是在乃君王。哦，主，你的国度从亘古到永远。这咱学到咱的上帝，因为伊伫到永远，咱伫遮安静心，刷着咱的敬拜。请奏乐。奉耶和华的名来的，应该得到福气。耶和华是上帝，伊的光照阮。你是阮的上帝，我要感谢你。你是阮的上帝，我要尊你最悬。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世间情人拢着点情，虔诚徛伫伊面前。无伫我如世间小事，他项阮典伊受主。上帝降临伊的圣地，咱着敬拜心敬虔。这时，请咱三甲来吟圣诗47首，来学罗上帝。圣诗47首，我的上帝，我的君王，你名我要永远尊崇。主耶和华至悬至大，袂通测度，恩惠满满。请咱起立吟全首。我的上帝，我的君王，你
我要永远尊重。主耶和华之管之大，为他切到恩惠满满，一代要对代而落，你的原谅是过传播，我要受你奇妙所做，尊贵荣耀威严袂毁，你的公义原谅伟大，我要讲起，互人拢知。你要无用出你大恩，像我那每日敬主。你有恩惠，搁有怜悯，无快想起主爱无止。是阮必因一切受造，用心感谢，用嘴学落。阿门。这请咱三甲用使徒圣经做伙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免。兄弟请坐。这时，请咱三甲来启应，启应文28篇，伫圣诗的后壁面，诗篇139篇。耶和华，你已经监察我、捌我。你对远远知我的念头。我一切所行的，你也深知。你伫我的前后为我，这款的财物奇妙，我袂为测度。我要去打落闪避你的神。我若上天，你伫遐；我若天开清早会死，就若伫遐，你的手也要引带我。我若讲黑暗要热砍我，就黑暗也袂为热砍我。互你无看见，黑暗亲像日时发光。上帝啊，你的意思对我够遮宝贝。我若要算伊，比海沙较侪。
上帝啊，求你监察我，知我的心思，看我有啥物歹所行无，带我行永远的路。阿免。啊，这是咱个三甲来吟圣诗，圣诗194首。我行白路，耶稣近我。就出温柔的声，叫讲真光耶稣是我，你着对我来行。我对耶稣就有大福，心肝画得光明。当我行路，毋免差错，福音亲像路灯。请咱坐咧吟全首。这时，请咱三甲额头来祈祷。恩典的主，听阮的天父上帝，阮自执伫你施恩宝座前，同心敬拜你，愿献上满心的感谢甲懊恼。主，感谢你伫世间人中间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甲查某囝，互阮有份伫主耶稣基督的怜悯，称做基督徒，互阮定头生的生命。有新的意义，有新的使命甲目标，阁有永远活的愿望。亲爱的主，伫圣主日，阮心无爱见主你的面，阮的心较无要听主你的真理，因为伫弯巧虚假的世代，阮需要主你的真理的光，做阮生命的准绳。主啊！阮也对你祈求快乐，因为阮知阮家己是极其软正的人。主耶稣，阮需要你的怜悯，
因为阮若离开你，阮就袂通做啥物。听阮的主，愿你差遣圣神来引带阮，赐福阮，互阮有智慧、谦卑、顺服你的真理的教示，阁有气力甲信心来行信仰的道路。人民人的主啊，愿要为着所有伫苦难中的人来祈祷，求主你医治保守，抑阁伫病痛中受苦的人，伫灾难中死失的人，求主你安慰扶持因的家属，求主你彰显公义，亲自来掌管，保守伫缅甸遐个受压制、生活伫惊吓不安、无辜的人民。主啊，求你甲因同在，互因会当有平安正常的生活。听阮的主耶稣，感谢你做阮的大牧者，伫人生信仰的道路上，有主的怜悯做阮的同伴。主愿圣神时时刻刻甲阮同在，暂时也警醒阮，会记得阮拢是主耶稣的宝血所赎回的。愿阮会记得，阮受召进入世间，是为着要为福音来做见证。愿主赐福阮台湾的正教会的宣教，无论是伫都市、是乡村、是山地，也是渔村，互教会成做教会，互人看见教会，就亲像看见暗梦的记号。稳定的主，一时我们领受你真理的话语，我们要恭敬来听，恳求圣神引带阮，安静阮逐人的心，求圣神将平安甲感动临到阮的会中，互教示甲祝福进入每一人的心中，互讲的甲听的，拢大大得到主你的祝福甲充满，互阮的灵命搁较完全。通归荣光天父上帝，献上感谢甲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上帝样个，就是拄起世间的罪。请献歌队。
而且这是咱三甲来恭守上帝的话。首先，咱来看旧约圣经但以理书第9章17节到19节。但以理书第9章17节到19节。17节，所以，阮的上帝啊，但求你听你奴仆的祈祷恳求，搁因为主的缘故，互你的面会光。照你趴远的圣所，我的上帝啊，求你压耳孔来听，开你的目睭来看。阮趴远的地，甲用你的名来称的城，因为阮现的祈祷伫你的面前，毋是为着家己的义，就是因为你的大怜悯。主啊，听；主啊，赦免。主啊，听来行，我的上帝为你的缘故无伫眼前，因为你的城、你的百姓，拢是用你的名来称的。接续，咱搁看另外一位记载伫马可福音第9章14节到29节。新约圣经马可福音第9章14节。已经到学生的所在，就看见规大群人围因，也有经学师甲因辩论。人看见耶稣脸面大光影，走来就近伊，甲伊请安。伊问因讲：“恁甲因辩论啥物？”众人中一人因伊讲：“先生，我有带我的囝到你遮。”伊犯着恶教的神，无论伫啥物所在，掠伊就甲伊摔倒，伊就流烂咬起，搁打落去。我捌请你的学生赶伊，也因袂话。耶稣应讲：“嗨呀，毋信的世代，我要甲恁待偌久？我要吞论恁偌久啊？”带伊来就近我。因就带伊来，一个看见耶稣迄个鬼脸面，互伊大抽搐，就倒伫涂骹，变来变去，流烂。21节，耶稣问伊的老爸讲：“伊犯着即个偌久啦？”讲对细汉的时，豆豆将伊ฮ็落火，ฮ็落水，要灭伊。总是你若为做啥物，就怜悯来帮助阮。耶稣甲伊讲：“怎样讲？你若话啊？有信的人，逐项拢话。”24节，囡仔的老爸连面嗷叫讲：“我信啦！我所信无够野的，你着帮助我。”耶稣看见规群人走过来，就责备迄个邪神，甲伊讲：“你下到臭鱼人的神啊！你下到臭鱼人的神啊！我命令你离开这个人，无过入伊。”迄个神嗷叫，大口落伊，才出去。迄个囡仔亲像死一样。地道人较侪讲，伊已经死。若是耶稣牵伊的手，扶伊起来，伊就起来。入厝，伊的学生暗中问伊讲：“阮袂赶伊是怎样？”伊甲伊讲：“若毋是用祈祷，即类就袂得对伊出。”以上，正道主啊，互阮经历你的怜悯，请曾牧师。咱同心来祈祷。永远伫地上帝，阮伫你的面前自执，阮要恳求你怜悯帮助阮。伫阮的人生中间，阮有人有时会拄着困迫，抵到阮无气力，
破病、软弱。怜悯人的上帝，我用但以你的祈祷，往你祈祷。主啊，这个教会是奉你的名所设立的，阮是属伫你的囝儿，阮要学习但以你的祈祷对你讲。主啊，毋是因为阮有啥物好所行，乃是因为你是怜悯人的上帝。求你听阮祈祷，伫今仔日的礼拜，互人看见你就是上帝。主，阮来到你的面前，恳求你，用你的圣心来帮助阮读圣经，互阮对到2000年前迄个得到帮助的家庭，互阮也常时看到阮内心一个受搅扰，有时会起笑，有时会抽搐。我的情绪，我的精神，愿天父上帝你伫礼拜中对阮讲话。将伊带来互我，主耶稣，愿你伸手牵阮，互阮每一个人得到你的怜悯。伫今仔日的礼拜，阮经历着你的医治、你的讨棒、你的怜悯。主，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运行伫阮的中间，阮安静听候，帮助阮无受搅扰，互阮听到上帝你宝贝的话，我安尼恳求祈祷，我给耶稣的圣名，阿门。今仔日个圣经的故事是咧讲起一个拄着困迫，伫人生中间拄着受苦的家庭。这个囡仔对出世，圣经讲伊犯着鬼。马太讲伊是犯了癫痫、羊痫，无论是马太、马可、路加，拢讲到这个老爸真唔甘伊的囡仔，因为真个囡仔对细汉伊就叛病，所以这个老爸来找耶稣。所听兄弟姊妹，咱伫人生中间，多多少少咱拢会拄着类似的故事，咱内面这个心灵。就亲像迄个老爸，伊的宝贝囝，迄个老爸看伊的囡仔受苦，伊无能为力。甚至今仔圣经咧讲，伊找耶稣的学生，耶稣的学生甲伊祈祷，嘛犹原无能为力。这是咧讲起一个欠缺经历着上帝关联的一群人。其实。逐个时代，咱拢是安尼，敢毋是？2000年前，这人拄着的，迄个无信佮背逆，因所经历到的就是，听讲的上帝，却好亲像无活伫因的中间。所以，兄弟姊妹，今仔日咱用但以你的祈祷讲，主要毋是因为阮有甚物种的才情，毋是因为阮有甚物种的品格，阮有甚物种的正直、良善、公义，毋是。那是因为上帝，你是怜悯阮的上帝。阮这群人做伙伫礼拜堂内底做礼拜，阮期待你的怜悯甲阮三甲伫地。兄弟，敢毋是安尼？原来每一个人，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听到耶稣甲咱讲，将你的囡仔带来互我。所以兄弟姊妹，将咱的不安，将咱的烦恼，将咱起笑、丢错、抽错。然后烂伫涂骹麻扫，迄种的幼稚、情绪、心思意念，耶稣讲，将伊带来互我。愿主耶稣为着你行关联的事，愿主耶稣帮助咱，行健康，享受主耶稣所带来，真正最人迄种恢复的尊严，甲喜乐平安。这是今仔日的礼拜。这是今仔日的经文，这是咱当心的祈祷。主啊，求你怜悯我。2000年前无有今仔日遮尔好的精神科医学，嘛无有心理咨商的人。今仔日的医学远远超过2000年前，所以古早人若拄着各种的病，检查伊拢讲去
迄是一个捆绑，是一个黑暗的关系。所以古早的人拢讲犯着鬼、下狗鬼、臭鱼人的鬼、青眉的鬼、不死鬼、酒鬼，逐种拢甲伊讲人的无完全，用一个不可抗力的黑暗的势力来描写伊。这个故事虽然咧讲起，有可能是癫痫，嘛有可能真正就是黑暗的邪神捆绑一个囡仔。总是有一个真要紧的主题，就是咧讲起耶稣有能力通改变人。所以，兄弟姊妹，这就是咱的信仰的开始。咱的信仰最宝贝就是来到耶稣的面前，经历着伊改变咱的生命。所以，既然有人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伊就成做新的活命。旧的代志拢要成做过去，伊要因为甲主耶稣同行，伊享受一种满足的喜乐。所以，听姊妹，愿咱伫今仔日礼拜中间，咱安静面对咱家己。我有拄着什么种的困境？是我无能为力，是我用祈祷嘛赶袂出去，迄种的困扰烦恼。耶稣讲，这种的鬼就用祈祷。伊的意思就是，你免烦恼，你有能力甲无能力。耶稣所讲着祈祷的意思就是，来倚靠我，来倚靠上帝。所以，兄弟姊妹，愿咱伫每一个礼拜，咱来亲近耶稣，从咱内心的一个灵魂，从咱内心这个灵命，每一礼拜。拢定心甲耶稣来结连，所以兄弟姊妹，愿互耶稣搁我的圣神踮伫恁，直到恁一生的路尾，互咱每一个人，咱拢享受快乐的人生。教会、门徒、牧师，拢是一群用祈祷陪伴人的人。所以教会最重要就是。当人伫伊的心灵失丧、失去理性、失去平安的时，同心祈祷，彼此做伴，然后苦苦恳求主讲：主啊，你若会，你若会当，求你怜悯我。所以兄弟姊妹，愿主耶稣，愿天父上帝的国度降临，伫咱的生命，亲像伫天堂的所在。天堂最宝贝，毋是将来咱目睭看要去的所在。天堂最宝贝，就是当咱阿们目睭天金的时，咱就看到上帝甲咱三甲伫地。因为主耶稣讲，天堂就是伫你心的所在。或者你有这种的满足的喜乐啊嘛？咱伫天父上帝的面前。通过灵修，通过敬虔的祈祷，上帝甲咱洗清气。无论咱心中的看路，迄口水井，或者咱心中迄个受伤的囡仔，有苦讲袂出来，有目睭看袂清楚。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伊医治咱，帮助咱，互咱通过上帝的光。咱看到上帝所创造有比美丽的将来，所以古伦神父伊讲，有真侪人非常的野心，最重要就是伊的内心无清气的心，因为咱有这个世俗做欲望，做情绪，做心思意念，人的血气哪加添，上帝的圣心就哪减少。古伦神父讲，这种的人真可怜，因为伊喙焦所啉到的，拢是迄个垃圾，袂通满足的水泉。我咱通过祈祷，咱来到主的面前，咱甲主祷讲：主啊，求你怜悯帮助我，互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我的肉体安然徛起。
咱古早的信仰的前辈常常甲咱讲，人的灵若健康，你的魂就健康；人的灵若健康，魂若健康，你的身躯肉体就健康。这不是形容词，这是一个事实。内底若有上帝健康的圣性，咱的七情六欲、咱的情绪、咱的心思意念，拢会健康。所以圣经讲，喜乐乃是良药。真正乐观喜乐的人，较无容易得癌症。你讲有影无影？有影，毋是牧师讲的，嘛是医生，嘛是安尼讲。愿天父上帝帮助咱，虽然咱无遐尼深的医学的知识，虽然咱对圣经的话戆戆啊信，但是信就得着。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伫伊的面前会记得，咱要有健康真要紧，是上帝的圣神踮伫咱的内底。因为起初上帝创造世间，伊就安尼讲。创世纪第6章第3节，人若追求血气，人若追求过头的情欲，上帝的神就无踮伫伊的内面。信仰的雅各书嘛讲，人若爱世界，爱上帝的心就无去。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知影对咱一生中间上宝贝是甚物？就是上帝伊的活命，真做咱的活命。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静静来听圣经。恁有听过200个今仔日的经文？伫敬拜赞美的时，家庆带咱读一届。第2摆，师会长老阁读一摆，互咱听。所听的姊妹，伫你所听200个经文内底，你听到对一句话？吸引你、感动你，伫今仔日的圣经内底，伊对咱讲什么？主啊，为什么阮奉你的名赶鬼，但是这个鬼真歹赶？主啊，求你怜悯我内面的囡仔，伊破病，无人通医治。你敢有听到耶稣讲？将伊带来给我，兄弟姊妹，你愿意真就是个我靠耶稣、交托耶稣的基督徒吗？愿恁细声的阿门。耶稣清楚听见，耶稣对你讲：“我的囝子，我有听到。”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是鼓励咱，通过甲主耶稣基督的祈祷。咱听到耶稣甲咱讲，带来给我，也愿恁经历到主耶稣的应允。主耶稣伸手甲咱看，对今仔日开始，咱走也未野，行也未顺。亲像以赛亚伊讲，我要亲像鹰照天势来飞悬，飞到极悬的所在，飞到海的极头，来超吹。敬拜我的上帝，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同心的祈祷，互相的代祷。主啊，求你赏赐阮健康的身躯，互阮有平安喜乐的灵，踮伫我的心内，到一生的路尾。兄弟，这是今仔日圣经对你的邀请，恁也愿意对上帝讲阿门的人，愿恁真实经验到，迄个看过你的怜悯的上帝到永远。教会常常有软弱，所以今仔圣经咧讲起耶稣也未到这个老爸的面前的时，已经引起一阵的搅扰。因为耶稣有先找伊的学生去搭香舍、搭砖头，医病赶鬼、传福音、传天国的信息。这学生有时会当赶出去，但是有时有困难。
所以即摆因拄着的困难，就是即个下高贵、即个羊形的即个囡仔，伊的老爸将即个囡仔带互学生的时，学生无法度甲即个鬼赶出去。所以圣经讲，有一群人就甲因围条咧。啊，恁该啊含慢，啊，你的上帝伫啥物所在？啊，你的先生耶稣走去对。所以今日圣经马可福音14节，伊咧讲起耶稣一到迄个中间的时候，看到伊学生有一群人甲伊围咧，伫遐咧争论。耶稣问因讲：恁咧辩论什么？耶稣，你亲爱的姊妹，你有法度用你的属灵的目睭去看见2000年前迄个现场，即阵无信心的人咧为难耶稣的学生，就亲像有时人入来到教会，请牧师祈祷，但是伫祈祷了后，并无发生新约奇事。即个人对心中就问讲：牧师，心内就摇伊讲。上帝大概要伫即间教会，你的上帝伫什么所在？所以今仔圣经咧讲起耶稣对心内的偷窥，伊讲无信佮背逆的世代，其实4000年前就安尼啊。以色列人常常看见上帝行神迹。但是以色列嘛，常常袂记得上帝是一个怜悯、宽容的上帝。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有听到祝福的声，但是咱嘛有听到责备、带咱反省的声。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今仔圣经耶稣所讲无信的世代，马可是讲无信的时代。但是马太加路加拢讲无信佮背逆，这两个字什么意思？无信的意思就是心内无愿意接受上帝的话，因为信这个原文的字叫做 pistis， 这个字的意思就是圣神神圣的可靠，以及上帝所留予人圣经话命的话。无信的意思就是拒绝接受上帝所赏赐圣经才会应允，伊无相信，伊嘛无相信伫咱的心内有圣神的责备、教示甲感动。所以无信的意思就是无愿意接受上帝的邀请甲可靠。什么叫做背逆？背逆这个字原文的意思就是扭曲了。上帝讲东，伊就甲讲西，就亲像有的人，基本上伊的个性就是真够搭喙鼓，真够辩论，为反对而反对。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今仔圣经咧讲，这个囡仔是犯着痴迷个臭耳人的鬼。其实咱若甲斟酌想。伫逐个时代，人会骄傲，人会自观，人会主观，常常互人痴迷佮臭耳，听袂到上帝伊怜悯的声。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每一摆做礼拜的时，咱求圣神帮助咱，放落咱心中迄个主动，谦卑伫上帝的面前讲：主啊！你的话怎样讲，我就顺服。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毋免诚做一个有能力、有灵恩的恩高的教会，毋免。咱只要专心诚做一个陪伴人祈祷的教会就好。因为这群学生因最赞意的，就是伫人的面前无民主，因为我鬼赶袂出去。耶稣甲伊讲：祈祷，你免烦恼，你祈祷了会发生什么代志？你只要存怜悯的心，陪人祈祷，安尼就够业。为什么？因为信就要得到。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亲像耶稣甲伊学生讲：
将你的跨路，将迄个困境带来互我。这是今仔日的礼拜，互咱欠过经历的人生，要因为祈祷交托，咱要看到上帝怎样伫今仔日，亲像伫2000年前，互主耶稣有迄个权柄。我相信，咱看袂到亲信的上帝，绝对无放咱做孤单的行钱。这就是今仔日但以理伊的祈祷。但以理伫今仔日的这个经文只有3节，伊讲：上帝啊，这个圣殿是你的名所设立的。但以理讲：上帝啊，这个社会这所有这无论世俗人甲这分别做成，受你拣选的犹太人，这个人拢是你所创造的，你敢无听伊嘛？但你是一个真熬祈祷的人。伊讲：主啊，求你怜悯阮，毋是因为阮是公义的百姓，毋是，是因为你是怜悯人的上帝。这段的圣经翻译，恁若会当，恁倒去看和现代译本。现代译本甲今仔日的白话字翻译真无共款。伊讲：求你互因看见你，就知你是上帝。这就是牧师今仔日用这段圣经为着恁祈祷，求天父上帝彰显伊家己的荣耀，伫咱的困境的中间，互咱看见上帝的作为。阿们嘛！愿天父上帝，互咱无搁再做青梅，无搁再臭耳人，无搁再做一个羊群，流喙烂伫涂骹烂烂扫。对今仔日开始，咱要真做有尊严的人，因为主耶稣要伸手甲咱看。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真正经历着上帝。古伦神父伊是一个真正甲主恋爱，一个将伊一生献予上帝的一个路榜。伊伫伊鼓励人的册下内底安尼写，伊讲一个人需要真正经历着上帝。伊袂当干那听讲道，因为听讲道的快乐，听讲道的甘甜，听讲道的这种的干那听，实在还阁无够样。一个基督徒最大的快乐，就是听了后伊享受，伊经历着伊的心内和上帝的画面充满，迄种的满足，迄种的幸福。愿天父上帝，互咱每一个人，拢甲古伦神父共款。咱每一日拍开咱的目睭，咱甲上帝讲早安。咱每一日拍开咱的目睭，咱拢欢头喜面，因为咱期待上帝伫今仔日用幸福来祝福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兄弟姊妹，今仔日恁所读的这个圣经，倒去搁再读。因为咱中间有人已经读3摆，昨个查经班就读，因倒去搁再读，今仔日个礼拜搁读1摆，拜三的祈祷会咱要搁读1摆。兄弟姊妹，互上帝的话完完全全进入电影，圣经的话一宣讲的时阵，咱的生命内底就足清楚，看到整个故事。上重要，咱来看到什么？咱来看到，咱的上帝是一个怜悯人的上帝。兄弟姊妹，你的上帝是什么种的上帝？有人讲牧师，上帝足歹，会行就好。上帝果然，因为伊公义，因为伊记下，所以上帝无爱伊的百姓过世俗的生活。但兄弟姊妹，迄毋是上帝最宝贝的本性。伫圣经中间咧讲起上帝的本性，用一个字叫做怜悯。耶和华的慈爱是好，伊的怜悯久久伫底。所以兄弟姊妹，伊是咱的老爸，所以耶稣教咱的祈祷讲：
你就安尼祈祷。我伫天灵的爸，兄弟姊妹，主祷文毋是讲阮，是讲我伫天灵的爸，这是第一句话。愿咱对耶稣教咱的祈祷来开始讲。主啊，你若会当怜悯，求你帮助我。兄弟姊妹，就记得这句话：得时不得时，伫你的生活中间，无论是伫困境、伫顺境，伊拢相信，这个上帝是一个怜悯、帮助你的上帝，也常常伫伊的面前存敬畏的心。这个老爸甲耶稣讲：“你若话。”白话字的圣经、罗马字的圣经翻译了足严的。伊讲：“你哪会安尼讲？这无礼貌。”耶稣的意思大概就是安尼。怎样讲？你若话，你要甲我拜托，你要甲我祈祷，你要求我甲你怜悯，你搁甲我讲，你若会？耶稣甲伊回讲：“你哪会安尼讲？”其实耶稣是咧提醒讲。你敢无读到摩西五经吗？你的祖先敢无甲你讲，上帝是一个怜悯人的上帝吗？你的祖先敢无甲你讲，恁当时对埃及出来时，伫红海面前，我的手就互红海分开嘛？耶稣是这个意思。你还无相信？伫久久以来我所做的事，耶稣无失去伊对这个人的疼惜，所以耶稣绝对嘛无收回咱无够额信心的祈祷。你相信吗？耶稣的怜悯袂因为咱的信心无够额，就拒绝疼惜咱。愿咱伫伊的面前，咱甲主讲。主啊，我的信无够，求你怜悯我。主要用伊的怜悯来帮助。所以圣经马可福音讲，这个囡仔的老爸就嗷叫，大声喊：“我相信啊，我相信啊！”但是马太福音描写讲，伊流目屎啊，伊着急啊，因为耶稣甲伊讲：“你哪安尼讲？”这个老爸流目屎，祈祷。主耶稣甲伊讲，带伊来互我。然后耶稣就甲伊的宝贝囝伫涂骹，伫遐暖暖说，耶稣伸手甲伊看。兄弟姊妹，你愿意将你内心的这个灵魂、骄傲的自我、受捆绑情欲中间，迷伫黑暗的房间，无愿意做礼拜，无愿意面对上帝。青眉臭耳人，傲慢主观。我咱甲主耶稣讲，主耶稣，我愿意用你拍开我的心门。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今仔日牧师要甲恁邀请两个祈祷。第一，求主耶稣带咱伫生命的困境中间，看见上帝怜悯。求主耶稣带咱伫困境的中间，看见上帝怜悯。所听的兄弟姊妹，无论你拄着什么种的情境，无论你拜托牧师几摆为你祈祷，这个困境犹原存在。勇敢壮大。虽然牧师检查无法度通过祈祷改变你的困境，但是愿今仔日的圣经享受应允的信心，互你坦然亲自面对上帝，也愿天父上帝亲自成这项事。因为德堂教会对1994年4月24日经历着圣神的工作了后，我偷偷甲恁讲，牧师迄个时阵的祈祷是：上帝，我不爱真做一个有恩教的牧师。我的手会当医病赶鬼，我的嘴会当讲先知性的预言。我甲上帝讨讲，主毋免食的，
互即间教会真侪背叛人祈祷的教会，安尼就够样。所以听下姊妹，恁了解即种的祈祷的意思吗？今仔日耶稣学生问伊讲：主啊，我为什么袂当赶鬼？耶稣讲：祈祷。你毋是魔术师，我毋是魔术师。祈祷毋是变把戏，祈祷就是带着咱的需要甲困难来到主耶稣的面前讲：主啊，求你怜悯我。背叛人的祈祷就是信靠，信靠，信靠，信靠我所交托的上帝，伊无学得正的事。呀，这有了解吗？愿咱伫天父上帝的面前，将咱的困境来甲上帝讲。你有心中的困境，亲像这个老爸，圣经记载讲，伊来到耶稣的面前跪落来，记载伫路加福音第9章，伊跪伫耶稣的面前求耶稣。路加福音的记载是马可福音的故事内底无写着。故事的结束，路加讲，众人看见耶稣的权能，心内就敬畏。兄弟姊妹，愿咱伫主的面前讲，主啊，求你怜悯我。这是一个卑微的祈祷，这是一个无奈的吐气。但是上帝听人怜悯的声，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帮助你。咱的老前辈信仰的初代教会，2000年来教，伫土气中间、困境中间，连祈祷都无开力的人，伊教伊只有一句话祈祷：主啊，求你怜悯我。咱的教会嘛咧学习这种的祈祷，所以伫咱拜六的透早、早间的灵修的祈祷会，常常用这种的祈祷。拍开双手，静静坐伫上帝面前。主啊，求你怜悯我。所以，兄弟姊妹，如果恁若有迄种的困境，至到你连祈祷的动力都无的时，下一日用主啊，求你怜悯我这句话做你的祈祷，求天父上帝帮助阮，帮助咱，因为今仔日的故事，耶稣就是讲，从伊出来互我。耶稣的作为就是伸手甲咱看，所以等一下咱祈祷了后，牧师要邀请恁用一个祈祷的圣诗456首来回应今仔圣经的故事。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伫伊面前。兄弟姊妹，恁都爱大声唱。唱到互咱的上帝，伊听到咱内心的祈祷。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主耶稣基督，上帝的囝，求你怜悯我。愿咱的教会真侪背叛人祈祷的教会，咱毋免看路讲咱的教会是毋是有神迹奇事，该要紧是爱看路，上帝敢有踮伫咱中间？上帝若有伫咱中间，无可能无神迹奇事。最大的神迹奇事就是罪人悔改。兄弟姊妹，上困难的信仰就是人承认伊是一个罪人，领受上帝的怜悯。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的教会是一个，毋免往咱的厝边证明讲，特定教会若入来牙关入来，伊就关单调苦死业出去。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的厝边，咱毋免往咱的厝边证明讲，我可以的。但是往咱的厝边证明讲，阮有上帝。所以兄弟姊妹，这是耶稣教伊学生，
真正祈祷的意思，耶稣甲伊的门徒讲，祈祷的意思就是往迄个全能的上帝，往迄个怜悯人的上帝，发出伊全然信靠、倚靠的声音。所以，毋是甲人证明讲咱的教会外高，是人甲人证明讲，上帝会医治人、讨帮人、怜悯人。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讲，主耶稣讲，用祈祷，若无即种的黑暗、即种的困迫，就袂当离开你的生命。主帮助咱，互咱亲像学生，最要紧毋是赶出迄个鬼，是赶出咱心中迄个惊吓、无能为力的信心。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用但以理的祈祷讲。我的上帝恳求你压耳孔来听，开你的目睭来看，毋是因为阮家己的义，乃是因为你的怜悯。这就是今仔日伫咱聚会中间，咱的长老恭读上帝的话，宣告上帝的怜悯的开始。现代译本19节的翻译是安尼写，伊讲：我的上帝啊，求你垂听。主啊，求你宽恕，求你垂听并施行拯救。就要跟了这句话，使我知道你是上帝，互人知咱今仔日的敬拜是上帝。求天父上帝开咱的目睭，互咱健康，互咱恩望。因为咱的上帝是一个怜悯人的上帝。伫圣经中间所彰显的上帝，是一个怜悯的上帝。牧师无够真长的时间，佮甲恁讲真侪有关着这个经文的解说。恁倒去看旧年的2月，有一篇的讲道篇，恁咧看迄个主旨稿，伊伫遐讲上帝的怜悯迄段话，吼，耶和华伊的心意是想赐平安。佮互人有恩望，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怜悯伫这个圣经的中间有3个字伫旧约。上帝是一个怜悯人的上帝，这句话叫做黑色。黑色意思就是上帝的作为拢满满怜悯。第2个字叫做若罕，若罕这个字，伊咧讲起上帝的本性就是怜悯。第3个字，伊咧讲起罕难，罕难这个字的意思是。上帝爱咱真侪怜悯人的人，恁若倒去找无，你找牧师，牧师佫顶解讲一解旧年的讲道，互恁听。啊，恁若无爱，恁嘛会当伫 YouTube 顶悬，甲旧年迄篇讲道片，佫重新听一摆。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了解，上帝的本性是爱咱怜悯。Raham 这个字，怜悯这个字，第2个字，这个字。另外一个翻译叫做子宫，上帝的心意，迄个字其实就是上帝伊的心思意念。上帝用伊的听，用伊的怜悯，上帝爱伊的教会真侪，伊摇动车用灵命的摇篮。所听遐这，咱当心迫切为着教会祈祷。就上帝咱的教会真侪怜悯人的教会，咱先得到怜悯，然后咱就将怜悯的权柄传予咱的亲人，咱当心来祈祷。主，阮感谢俄罗你，你用你神圣的话叫醒阮。你互阮伫土开见效的祈祷，主啊，我信，但是我的心无够。主耶稣，你无拒绝这种软弱的信心，你反倒当伸出你的手，扶持阮。阮伫你的面前安尼决志，主耶稣，我要一生跟对你。主，这是阮中间每一个人拢同心讲阿门的祈祷。
主啊，阮要一生跟对你，奉你的圣名求，阿门。咱用诗歌来回应咱所听圣经的话。这是咱三甲来吟圣诗456首，耶稣的手扶持我，请咱起立吟全首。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的行程。人来引问着我，互我灵魂安宁。阮有听当的声音，回头我心有问。常常安阮心温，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的行程。人来引问着我，互我灵魂安宁。耶稣的手扶持我。无烦恼，世间要歇袂天破，做袂害我跋倒。有阮要做我他安，要伊行遐long山，也是一定我目屎，拢袂互我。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的行程。人来引问着我，互我灵魂安宁。主是我心所欢喜，伊是惜我罪过。常常坚固心可以，亲像万世石破。我着吞吞踮世间，天黑暗过去，伊更就欢喜我，地主家拉就天。耶稣的手扶持我，安稳的行程。人来引问着我，互我灵魂安宁。阿门。现在请坐，请咱准备心来奉献。
咱今仔真欢喜，足久无见面的庄校长伊的兄弟有3个兄弟伫咱中间吼，甲咱做礼拜是庄英雄因兄弟吼，咱真欢迎恁今仔日甲阮做礼拜，欢迎恁。亲爱兄弟姊妹，请恁起来，互阮大家甲恁熟悉一下，好无？吼，恁嘿，请坐。我真意愿，恁请坐。我甲大家介绍，因的妈妈是咱教会最年长洗礼100岁，伫教会洗礼。这个缘故是因为咱这几位兄弟因的一个孙仔，就一个叫做庄游之老师的妹妹庄明之老师，伊伫哀末时信主，个被熟了后，明之的阿嬷讲。伊会感动所以伊阿嬷后来伫100岁时伫咱的教会来领洗礼，咱心中足欢喜，这是咱的教会一个真宝贝的上帝所带予咱的祝福，咱的长辈伫100岁来信主，真欢迎恁伫今仔日甲阮甲大家做礼拜欢迎恁，因为因拢住伫外地啦所以因后倒来时欢迎恁。搁再来甲阮做礼拜。第2个就是苏龙老师所邀请的朋友叫做刘姐妹，是无？伊住伫北斗刘轩瑜姐妹，咱欢迎伊甲咱做礼拜。真意外就欢迎恁来做礼拜。各有2个同学，一个林同学，一个陈同学伊毋知是做伙来，应该是做伙来是毋是请恁起来，互阮大家甲恁欢迎2个同学。因住伫溪州住伫溪州，真欢迎恁来真欢迎恁来。现在这敢有我介绍无到第一摆今仔日来做礼拜朋友。咱甲咱身边的人讲，上帝祝福你咱来念祈祷的诗咱领受耶稣的疼，咱领受耶稣的疼。耶稣疼你，愿主耶稣的疼充满恁。你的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耶稣要将伊的疼授赐予咱。叫你脱离黑暗关系，带你进入甘愿国度。愿上帝保守照顾咱，伫咱的疫情，上帝真正真疼台湾。我昨昏接到我一个伫孟加拉的同学，伊写一条批文讲：“你还好吗？”伊讲：“阮伫孟加拉真困难，听到恁台湾的消息。”我还袂甲回批，我会甲讲：全世界上安全的就是台湾。感谢上帝，上帝稳定交给咱用。咱来为着生日的人祈祷，这礼拜生日的人，请生日的人来头前，好无？牧师为恁祈祷。
兄弟，即时我来报告，请咱掀开咱的周报。顶周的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周的聚会，拜三暗8点，伫礼拜堂有祈祷会。家庭礼拜暂停，青少年团契拜六暗7点半伫教育馆。查经班拜六暗7点半伫教育馆的2楼，欢迎兄弟踊跃来查经。圣公的服侍，下礼拜聚会，请张世昌执事，领诗请林立长姐，司琴请刘玉明兄弟，司宪帮管张宏林执事。交代第一组爱餐是暂停。新安宫的读经，请咱家己照这个顺序来灵修。具体交通第一，3月29到4月初3是受难周，有受难周的祈祷会，咱逐暗拢有祈祷会，邀请大家同心感念耶稣十字架顶的疼甲救赎，咱会当通过禁食甲祈祷，追求基督内底新的活命。第二，3月27日早起时11点，咱的兄弟陈志正、姊妹姚雅丽因的新厝要入厝感恩礼拜，愿上帝施恩祝福。为着要预备餐点，你若有愿意要参加的，请咱的干事怡珍来报名。第三，3月26暗时8点，二林区有联合礼拜，伫新园教会，就是过来拜五暗。咱若有要参加的，暗时7点半伫教会集合出发，请兄弟踊跃做伙来参加。第四，4月初4是过活节，有意向领洗礼的，请牧师报名，请有备心。第五，杨那村技术纪念奖学金，申请的资格，大学70分，高中70分，高职75分，国中75分，国小90分。请咱有细囝的，请咱会当赶紧将因的成绩单来交予咱的干事。第六，疫情期间为着确保健康，请大家做好自我保护。咱有出席周间的聚会，请咱拢来戴喙罨。第七，咱来继续为着生日节的人来代祷，有洪玉明、江明辉、李晨慧、李佩龙、詹文芬、李英雀。奉献报告，请咱家己看。若有出入的，请过界人员来更正。代祷的事项，第一，咱为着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的感染期，咱为这个迫切来祈祷。第二，也为着身心欠安的兄弟姊妹陈素、张婷、詹清真、钟岩、詹达兄、詹天碧老师、吴彩云、洪玉基姐、庄仁聚、刘克良长老、洪在经、詹素莲、王俊勋，咱为着遮的人，咱常常为因来代祷。第三，请咱特别为着教会青少年的新灵课业来祈祷。要升高中的有肖乔恩、沈千义、肖维忠、陈维哲。要升大学的有何以荣甲刘以乐，请咱为遮的青少年来代祷，互因有安静的心，互因准备好的课业。第四，请咱继续为着适婚的青年因的婚姻来祈祷。第五，继续为咱的姊妹教会来代祷，韩国福林教会、集教会、德克达雅教会。报告以上。这时，请咱三甲来吟上行圣诗510首。学老天顶主宰，创造天地甲海，保护万民，人人伫普天的同心学老上帝，学老三位一体，白镜圣神，请咱起立吟全首，吟诗煞，请曾牧师祝祷。学老天顶主宰。
同心来祈祷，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主爱、圣神的感动相当扶持，甲恁每一位三甲弟弟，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请坐，别倒避讳。